说人情冷暖，说世间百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2019年5月的一天，我老公拿着药逼我，要么吃药，要么离婚。家住15楼的我，冲过去拉开窗户，把半个身子探出外面，扬言要自杀。我叫苏姐，1989年出生于河北邢台，8岁时母亲因病去世，21岁大学毕业前夕，我爸也因车祸离世，我的亲人只剩一个同父异母的妹妹。远嫁外地，2011年，在朋友的生日会上，我认识了大我3岁的刘文辉。那时的他还一穷二白。2013年我们结婚后，他开始创业，生产医疗器械。我也辞去小学老师的工作，陪他一起奋斗，吃了很多苦。2016年，公司业务蒸蒸日上，我们的资产迅速累积到1000万。我也渐渐退出了管理层，安心做家庭主妇，积极备孕。但因为身体的缘故，一直没能怀上孩子。刘文辉工作很忙，但我们的感情尚可。直到2018年5月的前一天晚上，他加班，我去看望他，却在停车场撞见他和一个陌生女性接吻。我对他失望透顶，提出离婚，并找来律师。在离婚协议书里，将家里的财产和公司股份做了分割。谁知看到这份协议书，他瞪大眼睛说，离婚还分你一半财产？我告诉你，不可能。我回怼他，你能有今天这一切，难道我没付出过吗？再说这些属于夫妻共同财产，在法律上我理应分得一半。刘文辉沉默了一会儿，突然走上前，用力抱住我，深情地说，小姐，对不起，是我的错，我不想和你离婚。接着他哭着讲述我们相爱的过往和他的不舍，跪求我的原谅，并说自己只是工作压力太大，鬼迷心窍想缓解一下，没有和对方发生实质性的关系。其实我也只是想吓唬一下刘文辉，他是我的初恋，同甘共苦，一路走来很不容易。况且我的父母都已去世，妹妹又远在外地，我早已把她当作生命的全部，又怎么舍得她和这个家呢？最后我选择了相信她说的话。令我稍稍心安的是，离婚风波后，刘文辉浪子回头了，他主动推掉大部分工作和应酬，每天早早回家陪我吃饭、逛街、刷剧，还会像刚结婚时每晚抱着我睡觉。然而他和陌生女人接吻这件事已在我心里埋下阴影。我已年近30，却一直没怀上孩子，因为备孕，曾经凹凸有致的好身材也走了形，而丈夫高大帅气，年轻有为，所以他对我越好，我心里就越不安。我每天在家无所事事，生怕哪个小妖精又缠上刘文辉。为了让我安心，刘文辉主动跟我汇报他的行踪，并让我随便检查他的手机。得到刘文辉的许可后，我会经常查看他的微信、QQ， 可好奇害死猫，越看我越没安全感。刘文辉帅气多金，他不撩别人，也挡不住别人撩他呀。有时候发现他跟一些我不认识的女性聊天，我会忍不住让他给我解释一番。我知道这样不好，可不知为何，我开始越来越控制不住自己。有一次，刘文辉很晚没回家，打他手机没接，我在家里坐卧难安，伤心大哭。他深夜回家后，跟我解释说陪客户太晚，手机没电关机了。在我的要求下，刘文辉给我买了一款最新的苹果手机，并关联了定位。那之后，每当他应酬的时候，我会经常查看他的定位，太晚不回家也会忍不住给他打电话。渐渐的，我发现自己每天的情绪都会被刘文辉牵动着，甚至想要24小时监控刘文辉。我开始患得患失，吃不好，睡不香，以前的那种洒脱荡然全无。我跟妹妹诉苦，她劝我去公司上班，说那样我就不会胡思乱想了。我也想回公司上班，于是跟刘文辉商量，
可他却说公司里活太繁琐，怕我累着，毕竟还要怀孕生孩子，公司有他就行，我只好照办。知道他盼子心切，我只能每天给自己做各种滋补食物，想着把身体调理好，早点怀上孩子。越是在乎就越怕失去，可越怕什么就越来什么。2018年11月，我又发现他和一个女人深夜通话，我揪着刘文辉声嘶力竭要个解释，直到刘文辉拿出通话录音证实了对方只是他的客户，聊的也都是生意内容后，我过热的大脑才迅速降温，松开抓紧的双手，不断道歉。但这一次刘文辉却在短暂的沉默过后痛苦地说，我受不了了，之前我为了消除你的疑虑辞退了一个女助理，现在这个只是一个女客户，难道我连正常的生意往来都要事事向你报备吗？这样的日子我过不下去了，我们离婚吧。我听完后如晴天霹雳，愣在原地。这么长时间以来他对我无微不至的照顾已经让我完全依赖上他，我不能失去他。我摇晃着他的手臂，眼泪婆娑地不断撒娇，他始终没有松口。我只好拿起桌上的一把水果刀，比划着割腕的动作，狠狠地威胁道，刘文辉，你要是跟我离婚我就死给你看。最后在我的自杀相逼下，他原谅了我。闹剧过后，我也希望和刘文辉好好的过下去，可他为了公司业务需要应酬，特别是和一些女客户周旋，我总能从他的信息库里发现一些蛛丝马迹。怕失去他的我越来越忍不住对他进行盘问，渐渐的刘文辉受不了了，几次跟我提离婚或者分居冷静一下。无奈又无助的我找不到更好的方法维护自己的婚姻，只好每次都以自杀相威胁，逼刘文辉认怂。2019年5月的一天晚饭后，刘文辉抱着我轻声说，亲爱的，我觉得你可能是压力太大了，要不我陪你去看心理医生吧。精神状态不太好我是有些自知的，平时刷微博时也总能看见一个热门词条，抑郁症，点进去一看状态和自己一模一样，没有食欲，失眠少觉，总是情绪低落。5月9日，我跟着刘文辉去了一家三甲医院的精神科，做了一系列检查和一堆量表后，医生开具了诊断书，轻度抑郁症。医生让我尝试着通过加强运动和释放压力，改善生活习惯和心理疏导来控制病情，但刘文辉突然拿出我之前自杀时他录下的视频给医生看，并称我妻子经常想要自杀。我慌忙向医生解释我不是真的要自杀，但医生最后还是以保险为由给我开了不少药。回到家后我不想吃药，但刘文辉却说吃药让你好得更快，过段时间我再带你复查。晚上我因诊断结果心烦睡不着，刘文辉也在我旁边翻来覆去折腾了一宿，直到清晨我才勉强入睡。第二天一大早我刚睡着就被刘文辉叫醒，我以为他是来哄我的，却看到他一手端着水一手拿着药又要我吃药。我因为刚睡着就被打扰，气愤地反锁了房门，没想到刘文辉以怕我一个人在房间里自杀为由不断砸门让我吃药。他三两下就撞开了门，并脱口而出，你要是不吃药我们就离婚。我的情绪顿时崩溃了，心里有万般委屈却说不出来，于是我又上演我的常惯伎俩，心一横爬上窗台打开窗户，将半个身子都踏了出去挂在外面。我大喊着我不吃药，你也不能和我离婚。但这一次刘文辉却没有和以往一样就范，在我的震惊中他拨通了110和119，几分钟后110和119相续到达，消防员很快在楼下支起了气垫，警察则冲到我家里。我不知道刘文辉跟他们说了什么，但显然他们都把我当成精神病了。很快楼下便聚满了一大群看热闹的人，其中还有不少好事的人起哄，我被吓坏了。
我没想死，只是想逼刘文辉就范，从没想过要闹出这么大的阵仗。我趴在窗台上痛哭起来，不知道该怎么结束这场闹剧。这时趁我不注意，一名警察冲过来把我抱了下来，接着警察对我进行了一顿安抚教育后就离开了。闹剧结束，但我得了精神病这事儿却在小区里不胫而走。我成了所有人口中的疯婆娘，几乎人人都绕着我走，对我指指点点，议论纷纷，我的精神愈加崩溃了。三天后，刘文辉说带我去复查，但他居然把我骗到精神病疗养院。他拿着上一家医院开具的诊断证明，我闹自杀时视频资料，警察出具的出警证据，向院方表明我有强烈的自杀和伤人倾向，完全符合住院标准。除此之外，他还拿出一份我从没见过的我在另一家精神病医院住院记录，并称我去年也因为精神问题住过院。我目瞪口呆，极力辩解却无济于事，没有人可以帮我证明我没有病。我父母早已过世，同父异母的妹妹远嫁外地，就连身边的邻居也都认为我真的有精神病。疗养院见刘文辉证明材料齐全，当即就给我办了住院手续。我被护工扣下，想逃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。在疗养院里浑浑噩噩地待了一个多月，刘文辉再没出现过。我哭闹着要出院，医生却充耳不闻。每当我向医生苦口婆心地解释我没有精神病，也不会伤人时，医生都会点头认同，并宽慰我过几天就能出院。一开始我还期待着真能出去，但几次之后我就明白了，现在的我在医生眼里就是一个精神病人，谁会相信一个精神病人声称自己没病呢？他们口头上的答应不过是稳住我的情绪罢了。最绝望的时候，我甚至想到自残，把牙刷掰断后将自己的胳膊划得鲜血淋漓。护工阿姨看不下去了，经常宽慰我。我把自己的遭遇告诉了她，从我严谨又有逻辑的叙述中，她看出来我真没病。她说想从这个地方出去，除非刘文辉不再交钱了，或者他签字同意你出去，否则出不去的。疗养院也担不起这个责任。我哀求阿姨帮我，阿姨告诉我，想要出去，一是听话，别再折腾了，让疗养院把你的危险评估等级降低，二是找家里的其他亲戚帮忙。从那之后，我逐渐安静下来，每天掰着手指头数日子，假装配合医生的治疗，却在背地里把那些红红绿绿的药丸全部丢进下水道。我在精神病院待了一年，一直寻找有机会出去的那一天，直到2020年6月中旬，一直联系不到我的妹妹。从刘文辉嘴里得知我患了精神病，还看到他拿的各种证明，帮我办的精神病残疾证后，既担心又诧异的他当即偷偷来医院看我了。我像是抓住救命稻草，难以抑制心中的激动，连珠炮一样对妹妹说，小妹你听好了，我不管那些医生或者刘文辉对你说什么，但你要相信我，我真的没有精神病，更没有所谓的自杀倾向。在我的反复解释下，妹妹选择信任我。为了不打草惊蛇，她没有直接去找刘文辉质问他为何这样对我，相反她装作客户打电话去公司谈业务，得知刘文辉去了国外休假，瞅准这个机会，妹妹以亲属的身份来到疗养院，想把我接出来，但因妹妹不是我的监护人，遭到疗养院的拒绝。接着妹妹为我找了律师，并在律师的帮助下申请了司法鉴定。2020年7月，三名医生为我做了鉴定，最终诊断结果显示，我只有轻度的抑郁症，且没有自杀及伤人的倾向。因为在疗养院待的时间过久，我患上轻微的应急障碍症，但病情轻微，完全可以治愈。拿着司法鉴定结果，我以医院结清退款，在妹妹的陪同下出院，并去了石家庄找了一家权威医院接受治疗。一个多月后我基本痊愈。刘文辉为何要把我送进精神病院？为了弄清真相，我回到邢台的家里，
却发现家里全是别的女人生活过的迹象。我的梳妆台上塞满了另一个女人的化妆品，衣帽间里也挂了不少不是我尺码的女性衣服。我和刘文辉的结婚照也全都不见了，而是换成了刘文辉和一个陌生女人的照片。看来刘文辉觉得我被关在精神病院不可能出来，所以公然把女人带到家里。我再仔细回想他的所作所为，逐渐明白了我被送进精神病院这件事根本就是一场阴谋。自从我第一次发现他出轨且提出离婚分割财产时，他就怕了。他的浪子回头对我的好也只是在掩饰自己出轨而已，偏偏在婚姻中我的疑心和作正好给他可乘之机。应该是从我开始拿自杀威胁刘文辉时，他就开始筹备把我送进精神病院，不然不会提前录下当时的视频。他趁我精神状态不好带我去医院确诊了抑郁症，接着又逼我吃药让我情绪崩溃。当我习惯性的用自杀来威胁他时，他就顺势报警把事情闹大，让人都以为我真的有精神病。做完这一切后，他又拿着伪造的我在其他精神病医院的住院记录，堂而皇之地把我关进精神病医院。如果不是妹妹把我救出来，等我在精神病疗养院里被关上三五年，不是精神病也真的神经错乱了。看来男人变心后可真是狠啊。我欲哭无泪，经过一番准备后我决定反击。时运得知刘文辉已回国，我盯梢几天后找准小三不在的那天，事先潜伏进我家，安静地坐在沙发上等他回来。当晚回家的刘文辉走进客厅开灯后，猛地看到沙发上有个人，吓得差点没摔倒在地上。等他反应过来认出是我后，又开始强装镇定。我死盯着一年多没见有些发福的刘文辉，气不打一处来，咬着牙说，刘文辉你这个王八蛋，把自己老婆骗进精神病医院，这种缺德事都干得出来。刘文辉也不心虚，讪笑说，事到如今我也不瞒你了，一开始我压根没想过要把你送进精神病院，是你自己脑袋出的问题，疑心病太重，天天不是查我手机就是查我定位，还总拿跳楼威胁我，也不肯离婚，这日子都没法好好过了，不如把你送进精神病院。再说的你有病我送你去治病难道有错吗？我不想和他过多闲扯，开门见山地说，离婚吧，再和你多做一天夫妻我都觉得恶心。他摊了摊手，离婚可以啊，你净身出户，从此以后咱俩谁也不用妨碍谁。面对他的无耻，我一字一句地回道，家里的财产我要分走一半。刘文辉嗤之以鼻叫嚣道，就凭你还想分走我一半的钱，你配吗？别忘了你是个精神病，我不松口这婚离不了，即使闹到法庭，你看法官相信我还是相信你这个精神病。我没再和他废话，趁他坐沙发上低头点烟的时候绕到背后，猛然从口袋掏出一把水果刀，冰凉凉的贴在他脖子的颈动脉上。突如其来的变故吓了他一跳，他一动也不敢动，颤抖的手问我想干嘛。我冷冷地说道，姓刘的你别逼我，你要是不同意我现在就搞死你，反正我有你给我开的精神病证明，不用负刑事责任，大不了我后半辈子就在疗养院待着了。说完我没有等他回话，握住刀尖的右手微微加了点力。刘文辉吓破了胆忙说同意离婚。我瞥了一眼他由于极度恐惧五官扭曲到一块的脸，不屑地说道，也不知道当初我怎么会看上你这个怂货。此刻我的右手依然将刀死死地比划在他的脖子上，左手从包里掏出早已准备好的笔和离婚协议书。看着刘文辉颤抖的手不愿意签字的样子，我再度发话，你还不知道吧，你觉得我没有从疗养院出来的可能，竟然带着小情人公然住进我们家，我早就保留好各种证据，
即使打官司，你也占不到便宜。我只要一半财产，也算是仁至义尽了。终于，刘文辉在离婚协议书上乖乖签好了字，走出家门，找了一处没人的地方。我拿着离婚协议书，放声大哭。这一刻来得太不容易了。由于我有精神病残疾症，只能通过诉讼离婚，而且诉讼时间长，我怕刘文辉反悔。第二天，我就拿着权威医院开具的康复证明去了当地残联。虽然残疾证没在我手里，但残联系统上能查到我的信息。在验证证明资料后，残联撤销我的残疾证。接着，我约刘文辉去了婚姻登记机关，光速办理了离婚手续。我不会经营公司，没有选择要公司的一半股权，而是分走了大部分现金资产和不动产，总共800万左右。只可惜刘文辉伪造文件，将我送进精神病院的事情，因为时间过去太久，我已经找不到足够证据起诉他了。从婚变开始到尘埃落定，这段噩梦般的经历让我学到很多。我明白了，女人终究还是要靠自己，因为你不知道你的枕边人究竟是人还是恶魔。我也明白了，无论再爱一个人，也不能歇斯底里，那样只会迷失自己。当然，我也深刻反思自己，在婚姻中无知、任性和妄为。好在我才32岁，人生路还很长。我拒绝了烘焙，并在邢台开了一家蛋糕店，每天虽然很忙，但乐在其中，日子渐渐变得充实舒展起来。前不久的聚会上，朋友告诉我，刘文辉干的缺德事儿，最后传遍整个生意圈，很多大老板开始质疑他的人品，纷纷减少和他的合作。而我又拿走他大部分现金资产，导致刘文辉没有足够的流动资金支持公司运转。再加上几次关键决策的失误，让刘文辉的公司已经濒临破产。自从事业跌入低谷后，那个小三头也不回地离开了他。如今的刘文辉四处借债，早已没有了往日的风光。听完后，我只是笑了笑，一抬手喝了一整杯啤酒，算是彻底和过去说了再见。如今我的蛋糕店越来越红火，也遇到了我现在的男朋友老徐。老徐其实比我还小一岁，是个语文老师，为人很正直，之前还因为勇救落水儿童受到了嘉奖，人也很细心，对我照顾有加，帮助我慢慢走出那段阴影。和他在一起让我很放心，很有安全感。生活终究不会辜负每一个被渣男背后奋起的女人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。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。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